主料鱼头半个，辅料豆豉、生粉、姜、蒜、味士达酱油、砂糖、料酒、米酒、盐、油、麻油。用餐人数一到两人。鱼头洗干净备用，豆豉过和适量的姜蒜剁碎备用，少许油烧热，下剁好的豆豉姜蓉翻炒片刻，加少许酱油、砂糖、料酒、盐、水，炒出香味。熄火稍微摊亮后，加入少许生粉混合搅拌均匀，倒入鱼头搅拌均匀一腌十分钟，隔水清蒸或放入电饭锅内和饭混合煮，隔水清蒸八到十分钟左右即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